大家好，今天咱们画一张清香白梅。梅花先把枝干画，老干苍劲要有力，小枝瘦挺女字家，行笔曲劲要挺拔，疏密变化要穿插，画干流出画花处，太白侧锋来画花。要给花题留空间，花朵要有灵动感，正侧眼仰有变化，时按虚起画花题，朱标来把花蕊画，花题胭脂加墨画，清香白梅就完成，喜欢点赞加点评。